那个沙子里面抓了那个螺，等一下再转一点点煲汤。这次这样打起来，下雨也不怕，很舒服。昨天晚上下很大雨，昨天是整天下雨，今天可能是下午会下大雨的吧。还有右手边那个帐篷是今天暂时不用摆，因为还有一个后面尾巴那边在那个打起来了那个铁幕，小铁幕，这个也是很舒服，就有一点像那个非洲沙发里的那个味道。就这样。这里有咖啡，这里有工具箱、电源啊。这是220的2个，这里是烛台，这个是烧那个灵芝包啊、灵芝茶啊那个，这个是电源，这是河水，这是蔬菜的那个盒子，这个挺好的，没有虫子。洗水的旁边是很那个洗碗啊，那都是很方便的。这里很不错。哥们儿来自哪里？大东北，脆皮锅包肉加上一个大鸡腿，吃神的口味从来都不高贵。我不需要吃鹅肝，只要大碗茶对嘴。喝出来的味道香喷喷，想吃的美食态度我想抻抻。我的舌头上的神经从来就很过分，美食在哪里我就端锅盆儿。过去我是个美食的奴隶，奴役着我对美食的记忆，吃不惯的味道我也不曾在意，最美味的不在歌声而在脑海里。中华美食千年流芳，各路精华令人幻想。传路约会，素者冥想，八大菜系政治留香。你最喜欢吃什么？白面馒头加老干妈。一个晚上下大雨，已经水很多了。水涨起来了，厉害，差不多平了。先出去。我已经收拾东西，铁幕啊，全部收拾。然后已经闭好了，那里涨水厉害。这么小溪，现在已经一个小河一样的。哇，
那个水小一点的时候再过去这里。帐篷是还没走出，等一下这上面的睡觉，先吃一个东西，然后喝咖啡。后面有一个尾巴，那个打起来一个田木，小田木，先这里等待吧。大家都注意一下，这个小溪山谷里面是很危险的，所以必须要那个对待紧张。下雨的时候呢，变好变不好的，有点危险，所以大家都注意一下。这样下雨的时候，泥土路走泥土路很舒服。我们小的时候就是这种长卡拉的地方长大的，所以我特别喜欢这种的地方。下雨虽然很辛苦，哇，那边的风车都已经停了。这现在水是越来越少，但是还是够不了。这个喝咖啡、休息、听音乐，然后过几天再来。这里真的好爽，很舒服。现在这里再来喝咖啡，然后等一下11点钟吃这个意大利面条。You got to see the person I have become. Spread your wings and I know when God took you back. He said, hallelujah.